师哥们盛饭的第2天，今天我哥们用传说中的越南春卷皮给我包了3个大春卷，里面包的东西有火鸡面、盐饭、贡菜，还有粉耗子。越南春卷皮糯糯的，配合里面粉耗子的 Q 弹，嚼劲真是太棒了。还有火鸡面，一定要试试这种新吃法。前2天我哥们跟我说，他全网粉丝马上要突破90万了。真的好快呀！不过我不会放弃的，终有一天我一定会超过他的。